好的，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大家早上好，中午好，晚上好，我是国子解说狗头池啊，很久不见一位选手，叫做韩一叉啊，就是韩国第一叉子。这个人在他的身上是有一定历史的，我告诉你啊，什么历史？哎，就是我曾经在直播的时候赢过他，而且赢的是个大局哦，3局2胜哦啊！当然，实际的情况啊，是当时的网络挺卡的，我觉得他应该受到比较大的影响啊，给我偷鸡偷了不少次啊。要是仔细品一下这个历史的话，你会发现啊，这是他的一生之耻啊，也不算什么好事情。好啊，那今天的这一期将会是由东大来对上韩一叉。那在这个版本更新之后啊，其实我没有做过韩一叉的视频啊。在很久以前，我对他的印象是他是比较偏向于力回的叉子，不是打套路的。欧洲的那个雷电的话，他的套路就非常的丰富，偷鸡的方法是一套一套的，所以当时就给了我这个偷鸡选手很多的机会，知道吧？好，韩一叉这边选择用 VT 来过，没过成功，不过没有关系啊，这 VT 改过以后落地是有利的，可以继续压啊，所以这个即便没有过成功，还是可以继续打对手。我这老版本的话就不行，老版本要挨打，我这边直接是带入一套 CA， 东大要没了。他的这一波斩杀是做得很坚决的啊，你仔细观察一下，东大手上满资源加一个满 VT 啊，就这点血量啊，讲道理，只要让他把 VT 丢出来，这边镜子一甩啊，那韩一叉肯定是小命不保。好，那现在就来到第二灯，东大这边是上来就交资源，想要快速晋升，但是没有成功啊，距离有点远，这里再飞一下啊，这个膝盖就是有点无赖，对吧？防住了也没有不利的啊，就很强。好，现在东大有一个板面进攻位，不急的打啊，继续拉开，但对手的射程很强，一个尖撞直接是拿到一个偷鸡倒地也可以。这一波投完以后啊，果然打这个韩一叉就是要用这种偷鸡的方式，远距离突进甩一波倒地，然后接下来考试啊，人人平等，对吧？像压起身这种路数啊，在众生面前都是一样的，不管你有再高的水平，你这时候还是得掏出你的剪刀石头布来啊。东大这里好像偷鸡有点上瘾，各种用 EX 的能量强行的晋升，这边还是想用尖撞去硬靠啊。确实打叉子这个角色，你跟他硬打力回的话没有什么机会啊，当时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来了一波叉倒地 VT 接上，又是一个 CA， 东大连吃两发 CA， 就是不给你丢这面镜子。韩一叉在这里思路很明确，把自己的资源拉满，然后找一个机会直接偷掉东大啊，千万不要给他反手打你的机会。如果说你给尤利安这个角色啊，在半血以下手上满资源加一发镜子，那你可能真的打不了。好，现在来到第二局，韩一叉上来的第一波啊，两个 CA 直接解决掉东大，可以。今天东大看起来有点激进啊，你看他基本上在力回的过程当中，没有几下，要么一个膝盖顶过去，要么就是一个肩撞撞过去。来了，重脚强压下重拳，取消 EX 波，这里被对手抢了。东大应该想在这个点上去晃一下，那韩一叉提前看穿，用下轻脚先点一波，但是这个板边应该关不住了。叉子的这个射程放在那里，对于东大来说，他只能是慢慢的等机会，找一个距离拉得更远的时候用突进来打。这里又选择用 VT 来过，不过这一波 VT 由于没卡到一个板边，所以韩一叉这边没有办法继续压制。东大选择是发波来打，这里被铲倒了。叉子这个角色在中距离有一个比较吓人的地方啊，就他可以跟你玩命，对吧？他那个下重脚发动非常的快，一脚滑铲就这样直接过来啊。如果说你想在力回的过程当中选择拉后啊，跟他拉开距离，对不起啊，他可以限制住你。东大这边还续一手波，现在东大这里镜子已经准备好了，韩一叉又想找机会一波直接秒到东大，但是这里东大直接找准一个确反的点，镜子发动非常的快啊。你不要在脸上搞这种回身叉，那一般的招式还不到，镜子是可以还得到的。然后东大这边是轻攻击确认以后马上跟上一个 CA。 那刚才叉哥这里明显有点着急啊，他一直在试图寻找一个突破点，对吧？看看东大有没有犯错，但东大防得非常的稳，一直等到你出现失误的时候反手一个镜子一波。好，那现在就到了第二灯，两边又要开始先打一个中距离的力回，但是叉子这边没有对空技，很难受，被跳头顶的时候只能是硬防。叉哥这里找到一个机会插出去了，不用被关在板边，手上能量全满的情况下，要不要考虑先用掉？因为毕竟斩杀线还没那么早会来，用巴塞罗那是可以偷的。叉哥还是非常的稳啊，这韩一叉就是留能量要留到最后了，准备是用 VT 来做一下确认，然后打一波伤害。果然这里 EX 巴塞罗那没有直接打 CA， 这个 CA 打出去其实问题很大，对手还有这样一点血，他除非能够这一波折死，如果折不死就问题来了。来了呀，直接镜子，哎，距离有点远，算得刚刚好。叉哥这里是把距离留出来，东大想故技重施没能成功。好的，最后是一个下轻攻击带走，
这就是我之前讲的啊，韩叉他是一个比较喜欢打力回的选手啊。可能有人会问啊，力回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给你换一个词，就是拉扯，双方调整距离，知道吧？这个就是力回啊。因为我最近在玩英雄联盟啊，也经常听到拉扯这个词。我实际上发现，好像街霸当中也可以用拉扯这个词来，对不对？根本不需要用这个力回这种外来词啊，拉扯听起来更加简单，没有那种外来语的晦涩的感觉啊。所以我觉得以后啊，力回全部换成拉扯，哎，两边拉扯的非常漂亮。好的啊，东大这边已经快把对手弄死了。刚才扯了个题外话，东大直接请韩一茶吃了个皮啊，对不起，解说又跑题了。不过没关系，还有一局啊，因为东大这边刚才是落后的，对吧？好，那双方是到了一个决胜局，东大上来先推两个波，一个中拳对空下中鸟被防了吃雀反啊。东大上来推波还是很敢推的，毕竟对手的 VT 要在中盘才有，下中拳的一个对空，这个回报很大，继续往前压还可以打一波。这一波打完，双方要重新拉扯一波，对吧？这样就很容易理解了啊，双方在试探对方找机会。哎，好，那现在韩一叉在板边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关得住的，东大这个角色不具备关注叉子的这个能力啊，双方的拳脚不在一个对等线上面。这边又是一波 VT， 那因为没有 CA， 只能是带一个巴塞罗那，像晴空之回神叉叉一波，那要小心一点啊。东大这里有 VT 以后就不能再回神叉了，这里被防了，东大正好是蹲掉了对手的这一发滑铲。刚才韩一叉应该有预判对手会有点害怕，因为自己的压制还挺凶的。这一波跳入完了，这跳入被波打了啊！这也就是尤里安这角色比较妖怪的地方，对不对？他的波续完 VS 以后，甚至可以用来对空。好，那这样是到了东大的一个赛点，上来一发 EX 强攻，但是往后一步很骚，直接是躲过了东大的一发头以后一波反击，而且打得非常的疼。拿出自己的叉子，连续的压制，打完以后往后一拉，继续给你玩一波距离上的拉扯。等到这里，清空机点开，再马上接一发跳弱，对，就这个点，韩一叉他没有办法对空，没有办法对空，就这个点跳过去是刚刚好。下中拳打到 counter EX 下来，开始考试了，先跳一些波头，打一个中段，哎，韩一叉这边选择了一个弹墙出去了，但是这一波板面压制要很小心，对吧？毕竟对手镜子捏着，哎，完了。下中鸟命中，然后重拳下重拳上去，再来一发，下来整逆泽直接选择交一个 VS 跑路，可以啊，这 VS 也是一个新招，对吧？可以带一定无敌的效果，那这样是化解掉东大的第二发镜子，还差有机会的。这边晴空机命中 VT 带弱 CA， 可以一波直接收。这一波上去以后，虽然晴空机起手，这个伤害有这么低的吗？晴空机起手还真就是不够，完了，最后一个中段啊，还好还好。那最后一灯双方打一个决胜灯的时候，东大这里手上三格资源捏着，我觉得韩一叉在拉扯上面会非常的难打啊。难打在哪里啊？主要就是他有很多突进，对吧？你不能轻易的出招，万一你被一个尖撞打了一个收招，或者是他突然弹起一个膝盖打了你一个重拳出手，对吧？就很烦。好了，现在叉哥这里晴空机点两下白嫖一手，直接一个跳弱，但距离不够。东大这里即便发波被对手跳了，但也只是被踹了一脚，问题不是很大。重拳给到一个碎靠前压，晴空机点两下还是白嫖，真就是力回到死啊！我又说了力回拉扯到死啊！补上一句啊，就问题不大了。下重拳这里重拳，哇，这一套压制可以，但是最后出大问题了，我觉得这一波就不好说了。要是被责中，游戏可能会玩完。接下来对于东大来说，只要打一个晕点打中了，我的天！哇，这就是尤里安的翻盘能力，了解一下哈，一波镜子以后直接带走，游戏结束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这期视频也就到这边了，非常感谢各位观众老爷们的收看啊！以后在我这里不要说力回了啊，太装逼了，我们以后就说拉扯。当你看到这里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看完了整支影片，恭喜你正式成为了一名具有国际眼光的国际型观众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不喜欢我的视频，那你只能是喜欢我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更加要订阅我的频道。